玩怎么玩？现在的遥控车已经进化成这样了吗？近日，网友爱玩遥控车的大宝模仿何晨光晒出了改装过的遥控车和遥控手柄反向玩遥控车的相关话题，登上热搜榜单。第一眼，这个车好帅；第二眼，我是不是没睡醒？只见本应该在地上漂移的遥控车，却变成了遥控器，控制着手柄在地面前进。一句话总结就是：遥控车当遥控，控制遥控当遥控车。网友们辣评，我甚至都想到他可能转场出来一辆，都没有想到这个结果，这一定是何晨光的。何晨光是电影《我是特种兵》之利刃出鞘的男主，他为了不让自己的枪被人捡起来用，特意调整了准心，弹道偏左。很多网友便为了避免自己的东西被别人捡起来用，开始模仿他训练自家狗子，是让上车就下车，让握手就坐下。美术生的颜料盒除了自己能用，别人都打不开。打开手机，你以为是这个软件，实际却被骗了。咱们就说，果然高手在民间，网友们个个才华横溢。这些反常规的操作不仅带给我们很多快乐，也让我们见识到了超强的想象力和动手能力，真的很牛。话说大家身边还有哪些何晨光小道具呀？